9号同学是教育1的吴佳瑜，他平时喜欢做甜点、旅游，而现在也是系上排球队的一员呢。请开始校园导览。各位贵宾，大家好，欢迎莅临国立东华大学，我是今天的导览员，教育1的吴佳瑜。过程中若有什么问题，随时都可以向我提问，我非常乐意替你解答。首先，在大门正前方看到的是本校的办公中心、行政大楼。接着，在它的隔壁就是本校著名的东湖，是新人拍婚纱的热门景点。接着，我们再向左转，可以看到我们的原住民族学院。经过这座景观桥后，可以看到坐落在东湖旁的湖畔餐厅，是本校学生的自助餐厅。接着往前走，就是我们的理工馆。理工1馆拥有我们本校捕蚊灯之称的塔楼，还有可以看到很多鸽子的理工2馆。接着向左转，直走可以看到我们右手边的学生活动中心，是社团办公室，也是社团练习的地点。然后在左手边呢，就是我们的图书馆，它里面拥有东华里面最高的塔楼，号称东华101。接着往前走呢，我们的右手边就是我们的绿建筑管理学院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往左转，可以看到2008年和东华大学合并的花师教育学院。然后在它的对面就是我们的人社2馆。人社2馆呢，拥有科技与传统结合的中西式混搭建筑，里面还有座特别蓝色铁桥。在它的隔壁呢，就是我们的理工1馆。它中国式的建筑里面还有个八角亭。好，最后就是我们的人社3馆以及正在新建当中的环境学院。好，最后呢，我现在要来跟大家介绍的是校园的外围。我现在要用台语来为大家介绍。学校外围大部分是咱的宿舍区，东边是咱新的宿舍区。西边是咱旧的宿舍区，一开始会当看到咱美丽东华会馆，主要是提供咱旅客到贵宾住的所在。佮继续行落去，会当看到咱台湾中部研究中心的环境学院。佮继续直行，就是咱旧的宿舍区。不好意思，佮继续直行是咱新的宿舍区，住的对象大部分是咱的一名学生。咱左手边行落去，就是咱的运动区。运动区提供足侪具运动空间，佮有室内甲室外游泳池。继续直行，就是咱的旧的宿舍区，佮有一间多龙馆，是学生食饭的所在。最后就是咱的下林宿舍区。住的对象就是咱的教职人员。我的台语介绍到这为止，多谢。最后的校园景点特色介绍，我要为大家介绍的是原住民学院，简称原民院。原民院是目前校内最新颖的建筑物，墙上的各式图腾展示他们独有的文化。里面拥有竹编的天花板教学大楼，学院中央还有个大型的露天表演广场，是社团和系院表演活动的空间。最后值得一提的就是我们的原住民族学院舞团，他们精湛的演出为我们东华大学发光发热。里面的成员不限于原住民身份，只要对族群文化以及舞蹈有热情的人都可以加入哦。以上是我为各位做的校园导览，非常感谢您的聆听，希望你们在东华大学留下一个美好回忆。谢谢9号同学，10号同学请就位。10号同学是中文2的张世化，他有着对文字的敏锐感，现在可是本专的实习小编哦。请开始校园导览。各位来宾，大家好，欢迎莅临国立东华大学。我是今天导览员，中文系大2的张世化，很高兴为你们服务。
从行政大楼到教学区，如果有任何问题，都可以举手发问。谢谢大家。接着我要进行的是中文的校园导览。在我们的左手边是我们东华最美丽的东湖，而环绕大草原旁的校内建筑，分别有人生一馆、人生二馆、图书馆、理工一馆以及行政大楼。这5座塔楼会在毕业典礼以及校庆的前夕，相照应成为东华最美丽的夜景。其中最值得一谈的是图书馆的塔楼，此塔楼有53公尺，不仅是东华最高，也是寿丰最高，因此也有寿丰101的美称。而人生一馆与人生二馆也是东华颇具特色的建筑物。人一的八角亭，人二的四角亭系4维巴德理念所建造，因此它充满着浓浓的中国风格。而人生一馆也是我中文系主要的上课地点。接着我要介绍的是东华三宝。东华三宝有环景雉、野兔与清明草。野兔基本上是栖息于小华湖附近，但随着东华的日渐开发，它已经逐渐稀少了。而环景雉主要是在学人宿舍，它也是我们东华最著名的吉祥物。而清明草它主要是栖息于园林院内，它也有被称为叫做穷人的人参的称呼。学校为了要保护这三宝，因此有特地设法来保护。以上是我的中文导览，谢谢大家。接着我要进行的是台语的校园导览。当怀外围豆饼主要读数下，这些好老师大的，有竞争、永山争、韩行争、向前争，这是好学生大的。其中多龙馆是学生餐厅、百名，主要是运动场，有操场、棒球场、运动馆。为了要服务里民，所以设置了后面，方便民众使用。正面主要是新宿舍，有新营村、庆营村以及营市村，主要是予大一学生住的。其中多龙馆、其中隔现馆是学生餐厅，环境和是东华。有价值讲的和是台湾东边第一档研究中心，它会使体验精彩的趣味。我的介绍到这为止，感谢大家聆听。接着我要进行的是东华特点的介绍。今天我要介绍的是东华会馆。此会馆得天独厚，不仅拥有壮阔山景，也与一旁的欧式建筑相互辉映。而校园内弥漫的青春气息，也使得此会馆有别于一般旅店，充满着浓浓人情味。连我当日为了拍宣传照所遗失的衣物，也在服务人员热心用心的帮忙之下顺利找到，使我对于此会馆情有独钟。东华会馆的内部装潢主要是以原住民编织以及图腾为主要装饰，虽然没有星级饭店的豪奢，但有独立式空调、干湿分离卫浴，以简约朴实打造舒适的住宿感。在设施方面，内外皆有泡茶区以及交易厅，庭院外又有咖啡厅，非常适合聊天以及沉思。在用餐方面，不仅有中式料理，也有西式餐点，中西合并，提供国内外的旅客有个美好的用餐环境与经验。以上是我的校园导览，谢谢大家聆听。我是青善大使团的张世化，很高兴为你们服务。谢谢10号同学，请第3组同学上台。